我是小吕，可把我给瞌睡坏了。昨天晚上呢，我这儿发生了一件非常奇怪的事儿。半夜12点、1点、2点的时候，我这个床底下不知道有什么东西，一直吱吱叽叽滋滋，一直在这样乱响，知道吗？整整骚扰我3、4个小时都没睡着觉。到最后在3点、4点的时候，无奈到最后瞌睡的不行了，我最后还是睡了。我今天要把这个床给翻开，我看一下这下面到底是什么东西。竟然敢不让我睡觉！来，开始。像我们农村这床底下呢，一般都是说放些衣服或者其他什么东西，用好几层全部盖起来的，不像城市里面那么干净，很容易就说在里面钻进来一些这个小动物之类的东西。看这个呢，就能打开这里面的真皮板，咱把它打开看一下。呀，看见没有？这里面一般都是说这些衣服啊，这些老式棉裤。这是我这个沙发这个套，得找一下，必须在这儿细细找一下。看这个吧，看这边还在里面跑，至少有半斤大，哇，半斤大的老鼠哎！看见没有？凶手就是这玩意儿，竟然有半斤大的老鼠哎，在里面做了一个窝，看见里面那老鼠屎了没有？还在我的被子后面。这玩意儿估计就是它窝儿，没在里面下崽吧，还想跑。这玩意儿不知道咬不咬，咱得先拿东西给它盖上。哇，来，出来，出来！你已经被包围了，知道吗？你已经被包围了。我拿住了。还叫，听到没有？还叫，还咬我！这里面应该有崽，它里面有崽。哇！你们看一看身上，来，看它在挣扎，看见没有？这玩意儿挺凶狠的，说起来也，知道吗？说起来也是非常凶狠的，看见没有？就这玩意儿，就是它，看见没有？估计呀，下身还湿的，没少在我家偷吃东西，知道不知道？还天天祸害我，急，就是这声音，就是这个事情，就是它。半斤大的老鼠在我家偷吃了多少东西的？大家觉得这个凶手我应该是怎么处理？是吧？红烧了，清蒸了，还是爆炒了？这玩意儿太可恶了，知道吧？天天晚上咬得我不能睡觉。大家给个意见，好不好？想起来那句话，喜欢小吕的朋友请点击关注。小吕的每天为大家体验不一样的农村生活。